有家无后生，只干了一个查某囝存着。也毋过自细汉娇生惯养，因爸母对伊也无任何办法。有一摆村头啊，伫街啊，看到一个书生伫遐卖字画，为着抢一百刀，当场来共拆破。也毋过经过无偌久，这个书生来到油价，因才知影讲这个书生就是失去联络真久村头啊未婚夫。也油夫原本是一个真忠厚人，伊并无来去向黄家散车，要来遵守书当年的这个约束，和村头啊甲金水啊完婚。也不过村头啊知影金水啊是一个善解的书生，所以无愿意嫁予伊。在这种情形之下，因两个老公婆啊只好来拜托查某囝啊，嫁做村头啊来嫁予金水啊。也村头啊在这片机缘之下，来认识了外地来阿飘啊。阿飘因为救村头啊受伤，踮在油架疗伤，渐渐啊甲村头啊来发生感情。也由于为着心中的起见，叫人去阿飘的故乡长山去探听伊的这个家世。就在这个期间内，油夫突然间来嫁婿去。阿飘坚持讲要甲村头啊，伫百日来完婚。也毋过奇怪代志来发生了，应该嫁婿去的油夫突然间又过来出现，来反对着这门亲事。油夫的心细之微，华彪感觉真怀疑，所以想要偷偷来探查。就在伊探查的时阵，油夫又搁突然间来出现了。你给他捅下来！你拄才看到阿伯的时阵就应该叫我去留才对啊。迄个时阵根本就袂赴救你啊！阿飘甲我车跋倒，我翻一个身，老爷就走去啊！我看老爷走去吼，我就赶紧入去啊！奇怪，阿飘无代志，走去阿母的房间遐要创啥？金水，敢会是阿飘怀疑老爷已经死啊，所以才会想讲吼，要走去夫人的房间看卖到底是安怎？不过这云阿伯煞定下出现，阿飘是安怎搁会怀疑啊？这个尤老爷到底是有死也无死，怎么还能走来走去？阿飘啊，这鼻涕，妈祖是要安怎处理？人讲水破落地难得收起，这是千古不变的大道理。我们要继续看下去，就知影答案是啥物。西公啊，你看，这卖要安怎办较好啊？爱心不值的分别。然后才变离婚，是不是会呢？会魂飞魄散啊！哦，你心肝哪这么强？是不是做了什么亏心事啊？哎，你就免问啊多啦，到时我钱也加倍给你嘛。也好啦，替人啊积财，替人消灾，我这嘛就规定付给你。啊，你先提当用，我然后我再来做法。山哦，村长，其实我并不愿意走，但讲我若无走吼，恐怕去害着你哦。你讲这是什么意思？我拢听无呢。阿伯反对咱两个做伙，就超工叫人来调查我。调查我，你我是无差啦。也毋过哪样调查，拖安尼久的。那是因为登山足远的啊。所以来回都嘛爱足久的。你错了，这根本就是一个骗局。骗局？你是讲阮阿爸叫人去调查你的代志，这是假的哦？那当然啦，伊安尼只不过是要拖时间的啦。啊，时间啊一直拖落去，都去耽误你的青春啦。哎，我是不愿意安尼害着你啦。阮阿爸哪会安尼做啦？你跟我来去。来去找阮阿爸问一下清楚嘞，开始吼，伊若是为着无让咱两个做伙，就安尼做，安尼我绝对不会原谅伊啦。嘿，
啊！你唔通像个冲锋呢？关关啊！为着我一生的幸福，我一定要争取到底！哼！真的啊！阿爸，阿母，小姐，你袂用，你袂。哼！笑话个，这但是阮家呢，我爱去倒就去倒，唔免你批准啊。歹势，这是夫人的意思。 哎呦，你当时啊那变阮家的老宅哈？哎，春弟啊，阿既然你阿母吼，无爱互人搅了，迄一定有伊的原因伫个啦。好啦，咱来走。哎呦，袂用的啦，我既然来啊吼，就一定要入去啦。小姐，阿爸，阿爸，你阿爸。 你阿爸已经死啊啦！阿爸，这个西江，何外虎啊，阁不只有效。村长啊，本来为着婚事的代志，要找因老爸理论，偏偏因老爸在这个时阵计生气。 因为伤心过头，伊虾米代志嘛不讲，有老爷过身的代志，大家拢知影。等松鼠办完了后，去唐山探听消息的人也拄好倒转来。虾米？你再讲一遍。老爷叫我去福建探听阿彪因兜的情形，结果我伫咧当地唔足久的，才唔足讲阿彪因兜原来也是伫掠鱼的。掠鱼的？还佫我听讲。 阿彪出来去掠鱼，真久还阁唔捌转。安尼讲起来，阿彪伊根本就唔是来台湾佚佗的嘛。伊是来骗子，伊唔是知影讲咱因爸有钱，伊才安尼讲。老爷公，伊人治病不治身，才坚持要探听伊的来意，才要答应村长要嫁。偏偏你这个村长查某囝，这么。 阿母啊，你唔通艰苦啦！阿爸即马讲遮嘛已经无路用啊，即马上重要的，就是赶紧甲阿宽探听回来的消息，来甲小姐讲，即个小姐哦，对阿彪感情愈发愈深啊。阿彪啊，我已经是你的人啊，你袂去辜负我。袂啦。 我袂来辜负你啦，我嘛是你的人啊！春娇，阿母，你这个拜海梦哦，无孝念天的代志，你也做会出来？你这个查某囡，我怎么让你气死我了？ 小姐，你村长啊，伊是这个伪君子，难道你对待伊哦，算正客气啊？村长，你敢较客气的哦？我村长，阿母甲你讲，人去唐山探听的人已经回来啊，因兜根本拢是你做无才，因兜是你掠鱼的。是啦，阿母啊，当我村长是心至相爱的。 恁阿娘残忍啦，为着要拆散阮两个哦，你都超工安尼乌白讲我，我是着足冤枉的哦。阿母，你是安怎要安尼做？感觉你甲阿爸无希望我嫁好啊，过好你这生活。村长，你是阮的查某囝，我要来害你的，伊才是一个骗子，伊才是一个骗子啦！我唔相信，我唔相信。 村长，小姐，阿母讲的是真实的啦。你听明，你无资格甲我讲话。好啊啦，好啊啦，阿母啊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好不好？你莫搁再逼村长啦。
我甲春弟哦是真心相爱，你知无？你安尼逼伊哦，伊是会足可怜的啦。假使你大家若无介意我，袂要紧啊，我会用的来走啊。啊，也毋过，我也是要甲你讲一句话，我是真心的爱伊的。春弟啊，我坦白甲你讲，我是足爱你的。也毋过哦，你若母要甲咱拆散，我嘛无法度。 我只好我来走，好。妹，阿彪，你袂用走的啦。阿母，不管你安怎讲，你安怎阻挡，我已经是阿彪的人啊，我一定要嫁予伊，我一定要嫁予伊，村长。 伊伫福建伫咧做木材，白贼佮毋惊伊老会害，明明伊伫福建是咧讨海，是欠人个娇笑，互人就较对台湾来。因兜个家境是有够歹，即点伊上惊伊尤老爷知，所以人心地内规气心肝掠瘫痪，用毒甲尤老爷害。伊想讲查甫老个也无存在。 查某老的就较好对待。妈祖娘娘，我求你，求你替我家是会查某囝村长，神有求你，妈祖娘娘。因为村长啊，因而要甲阿飘斗阵，话阁讲倒转来，因两人已经青米煮成饭啊。尤夫人在这种情形之下，只好来答应进门的亲事。 春弟话，唔通阁哭啊啦！今仔日是咱大喜的日子呢，你若阁哭落去哦，身体会拍歹呢。也毋过我心肝来艰苦啊，就是我一个千金小姐，若是嫁出门，一定会照老爹做疼影的。我就受袂过，这尼啊冷冷清清。这哪有要紧啦？哦，你爱老爹咯，无要紧。 过几工吼，我带你出来佚佗，我一个朋友介绍给你熟识，安尼就足闹热的啊！阿彪，我为着你，阮阿爸甲阮阿母的话我拢无听，你以后你袂用对不起我哦。春蝶，你放心啦，你是我的心肝宝贝呢，我哪会对不起你？ 你对我未免太过残忍了。我拢嘛是为了恁查某囝好诶，你若要找哦，你找伊啦，你找伊啦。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，阿爸！哦，那无太重视。 我不是你做坏，你有听无啦？哎呦，阿母啊，你安尼是咧创啥啦？那阮两个是好心去甲阿爸超度呢，这毋是叫做超度啦？阿母，这毋是超度，这是啥？你莫踮遮乱好无？阿彪，你莫让你家伙心里做好啦。你顶一天伫我房间门头前打呼啊！ 你即摆要去甲老爷做伙，这是对老爷不利的。你莫讲，阿母，我若毋是看你是我的长辈哦，我就对你无客气哦。你家己安怎？再讲，继续讲。别讲，继续讲，别走。叫你继续讲啦。别讲，我是债主人，你爱听我的，你知无？啊，干吧。 精彩，太精彩了！你啥人？我
我是恁的朋友，叫阿杰啦。曾经有看到阿飘落毒的阿杰啦，早已经变成好野人的囝婿，伊心气贪念，转来威胁着阿飘啊。阿飘惊秘密流泄出去，只好来答应阿杰啦的条件。阿杰啦敢会这么简单将这块肥肉来放掉？阿飘敢会心甘情愿，一直让伊恐吓？喂，老早呢？免客气啦，你即马就比我较厉害，妈来讲，所以我也先来只等候你呀。所以我耽误你，所以讲看我啦。无要紧，无要紧，是讲你要滴个数目，我已经甲你准备好势，遐个你敢满意无？满意，满意，当然真满意咯。干那讲满意是无够的哦。你答应我的代志，啥款？哎呦，阿大，那我阿杰啦吼，什么本事？啊，这代志，什么应该讲，不应该讲，我自然有温存一个啊。我希望你马上消失在我面头前，伊啊，我也无爱再看到你啊。行行，我即摆就会当随时来走。无唔对，你早就应该爱走。袂讲，也毋过我较相信死人的嘴啦。我是安怎袂用的啊？我是尤家千金小姐呢，这个查某囡仔我无介意，当然嘛爱赶伊走啊。等下，若要走嘛，早就好该走。我住遐又搁贵又搁白。哎呦，奶奶走！我甲我小等呢。我尤家不是你话来就来，话走就走的所在。你到底阁想要安怎？我无想要安怎，我只是要看卖啊，你有查到我油价任何物件无？你实在是都超过的呢。春条，你哪样对人安尼？阿姆嘛，我春条安尼嘛是对啊。那下骹手人嘛，手贱吼是世上的啦，检查一下嘛是应该啊。要检查就做恁检查，看到底有偷摕恁油价物件无？那是无做甚物歹代志，光明正大，哪着惊人检查？你看，这内底是毋是有恁油价这项物件？这内面虽然无阮油价一点一线，也毋过是所有衫裤。拢是阮油港开钱做的。这句话是啥物意思？啥物意思？真简单，只要是阮油港物件，你全部爱留咧，一项都袂使走。哼，这物件肯定，呀，收起来。啊啊！出去！你唔通讲，以为讲你是我的查某囝，我就不敢对你安怎。
阿勇，算也莫甲咱姊妹啊咧，你不应该对伊啊，你伤过分啊，你知无？阿勇，你就爱好姊妹啊，阿勇就我啦，就来有我的财产。小姐，我从来都毋捌孝顺过恁娘家一仔五日啊。干嘛呢？看出来是安尼，是安怎？我哪办事？你袂甲我讲，你搁叫我隐瞒？你来个鬼混蛋，我唔知。迄是因为我们当一个人对长沙探听消息转，以免你去予这伪君子骗你啊！你唔知这伪君子，你是啥呢？你袂见笑，你袂见笑，袂见笑，你袂见笑！哇啦，卖骨臭啦！寸丢啊！人伊阿哩嘛是为你好的啦！我袂丢，袂丢！免你管，阮家己会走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你免走嘞啦，你免会走嘞啦！哎呦，你不是讲要陪我？哎呦，阿母，你家己爱保重，有时间我会回来看你。哎呦，我呀。都是你啦，都是你，你害我规家伙拢假煞的，你心肝来这么用啦？阿母嘛，你哪安尼讲啦？你做你放心啦，以后吼，我甲春条加倍来友好你啦。金水也因人阿母离开油价了，唔知要对倒位去，只好来到鹿里门的这個天后宫，跪在妈祖娘娘的面头前，深深来一个祈求，希望天上圣庙会当保庇因人阿母平安无代志。金水，阿勇，阿母，阿你来来啦。别放心，专工来找恁的啦。哦，找阮？我知影，我知影你即马真怨恨我。哈，拢是阮母，自细汉无好我该教事，佮该听信。虽在三省这个查某囡仔，即卖骄傲，我爱我。我是代替阮查某囝。来向恁道歉的，希望你看在阮两个老的面子上，原谅伊，莫甲伊计较好。阿母，你这嘛唔通安尼讲啦。算起来，我咪是你的查某囝呢。也毋过，阮即嘛袂用伫你的身躯边照顾你。阿母，请你都原谅我。这也毋是你的唔对话啦。好了。莫讲啊这啊啦，我今仔专工来哦，是要摕一寡钱予恁啦。我知影恁身躯边拢无钱伫咧，啊，我再塞遐钱哦，本来是要留阮咧存着啊。即马哦，唔嘛啦，我不爱予伊啊啦，我摕予你，你去做生意吼。啊，你若去去啊，倒爱会记咧。哇！哎呦，阿母啊，你还阁有遮尔啊侪西囝哦？哎呦，阿母，我即摆才知影什么叫做饲猫饲狗补贴，人西囝是要予查某囝开，啊你哪摕去予别人用啦？这钱是我甲恁阿爸，啊少年就欠，啊这是我的西囝钱，啊我要予什么人，我会当做主的啊？你做啥物主？你敢姓尤？这是阮尤家的财产，会当做主的是我，唔是你。你讲的话，你讲会出来？哎呦，我替你哦，你是我生的俩，我哪知呀？生你这真荒谬，真不孬，生出来我就给你弟弟哦死哦。
到真加赞嘞，你无甲我定死呢？算命先甲我讲，讲我出世就带金带银带财库，会庇荫爸阿母，会庇荫红山，这财库我咋来呢？阮尤家唔再遮好嘢了。这是我前世作恶，也是你一世造孽。人阿姨，我是我今日嫁查某囡，讲正经，比你这个亲生还友好。你是讲阿香啊？呸！你弟阿弟，你安怎跟我比鸡腿啊？骆驼是八字命，不然的命阮无共款。啊，那伊哦，出世就注定爱做查某囡仔。啊！那我出世就注定爱做千金小姐啦！你莫在咧开嘴啊，千金小姐，合嘴啊，千金小姐。虽然阿香阿姨，伊是一个查某囡仔，因无钱，但是伊会当嫁到一个好翁婿，伊一定会比好爷人诶。啊你咧，你嫁到迄个卖食唔妥当的骗子！你哦，你有一天你会有，你会做去吃。你讲我会做去吃，会做去吃是因呐？我着唔相信，规天拿一支眼毛笔，安尼画来画去，安尼着赚大钱哦。嗯，好了，着准讲予伊会赚大钱。我今仔日伫马祖面头前就抓，恁大家甲我做证呢。假使有一天，阿香伊若食是比我较好个。我就一世人做伊查某囡仔，还阁有啊！我会变矮狗，袂讲话，规身躯烂黑黑，做狗伫个涂骹爬，爬到妈祖面头前下死嘞！我再用嘴一日卡底，真严厉，真严厉啊！臭社会啦！你来干咩？还是我来家来处？带我回来啦！我不管你啥你啥的。哎呦，这实在是无天无地，龙一门闹这落咧，真正是嫁歹咱的子弟，将因老母拖咧找，这是要算啥货？妈祖若真正放伊过，安尼要怎样叫做妈祖救世？老母惨成你种样的，这么袂顾家。阮老爸拄啊死尔哦，你著把财产抛予别人用。我是安怎怀疑，我是不是你生的呢？我，你真不孝哩！我可为了你，把我囡仔给我爸。你讲我不孝？好，为今仔日开始。我会甲你照友好，照友好，我友好甲你烧为止。你莫胡讲话啦，我莫甲你讲啦。我莫你走，你讲要出去台湾拍门，我莫你出去。阿彪有甲我讲，你厝边隔壁四界咧台湾拍话，努力讲迄个死查某囡仔好话，我无遐讲，我莫你出去，莫你出去。我袂讲，你莫摇。阿彪，我袂讲，你唔通听阿彪，阿彪。妈，你出去我袂听。你从阮家开始，你好我把店咧吃，我的三顿甲你穿偏偏，就从家吃，点点吧。尊长，尊长，尊长啊！对啦，啊，你话说好无？敢对，我拄则有叫伊莫走啊。哎，袂用安尼啦，爱甲说好啦。迄若万不二五号走出去哦，恁家财产佫停叫别人，啊，你着老实咯。啊，那我甲说个。当然咯。
村长，你莫给我跪，你跪毛啦！你莫听阿彪你讲，你跪毛啦，跪毛啦！是别话我干嘛气死呀？开着油价的金水啊，甲阿香啊，两个身躯拢无半仙钱，只好找一间破草厝啊，暂时住落。甲阮大家接过，甲阮大做伙，请你保庇阮大家新妇，相处缘好。金水也身体健康，还佫请你保庇阮厝内环境，能早一日得到改善。妈祖娘娘，请你保庇，请你保庇啊！看卖啊！我是安怎爱来这个所在？因为啊，来这我无压力啊，无参与厝的啦，阿母讨厌我啦，吼啊看袂起我啦，一直在讲我的歹话，头壳拆散咱两个啊！阿飘所讲的这话，确确实实让村长啊足伤心。因为因两人打开始的时阵，伊就一直表现，村长啊因爸母为着要拆散因两人，用尽所有的办法，致使让村长啊对因爸母愈来愈反感。即马阿飘啊，又搁用这款方法，要让村长啊对即马开始，无爱搁再相信因老母所讲的任何一句话。人古早人讲，乞食饭有够的人乖阿花，就亲像阿彪啊这个七阿花。村长啊，有影是煮要衰，
较好的物件着经济嘞，我看一声会落济。村长啊，对老母是不孝阁无情，互你看到会不平。因老爸死了若有灵，这一定会报应，无孝嘛要起神经。来五月就伊个老母尤夫人偷偷来离开尤家，一心来伫咧想，只要伊离开尤家，因母仔囝感情就袂来拍歹去。哎呀！哎呀！干嘛呀？干嘛呀？你是安怎？阿是看病呢啦。想袂到，想袂到，村里啊这个查某囡仔，安尼为着一个查甫人煽动，啊对你这个老母这么不好，实在是足不应该的哦。哥做不了，水之哥。拢是阮阿妈母自细汉甲伊疼生的，今仔日再啊，报应啊，这是阮的报应。阿表，你这个精神，
你害我油卡拢结煞的，搞破你我，我死哦，我做鬼都帮你煞。阿母，你走干了，你快给我讲啊啦！今麦是要安怎？要安怎啦？咱即卖赶紧来找一个大夫，来给伊调养身体较要紧啦。姐，阿母哥，妹妹，我要来找小姐。阿母今日变干的，拢是伊手造成的，我要来找伊理论。哎呦，哎呦！讲你无愿意去看夫人，那安尼你敢免给我淡薄仔钱，带夫人去予先生看？哈？你要甲我讨钱哦、喔？敢讲你会无钱？有啊，我油价遐好个，哪有可能无钱？也毋过，你甲金水也毋是捌讲过，你袂摕阮油价一仙五厘？无毋对啦，阮是有讲过啦，也毋过这钱是要予夫人看病呢。啊，毋是我甲金水也要用的啊！对吼、哦，哎呦，我差一点仔，煞袂记讲这钱是要给阮阿母啊看病用的了。哎，好啦，啊，无你稍等下吼。村头啊，话一讲煞，麦就对房间入去。经过一段真久的时间，村头啊才慢慢对房间行出来。手下搁提一包钱在遐害害，喏，这包钱你提去。小姐，你哪有遐尼济钱啦？安怎？无好啊？无啦无啦，真好真好。你遐尼友好夫人，伊若是知影。一定很欢喜，很欢喜的啦。这里底不知有多少呢？我来拍开看卖下咧啊。怎么没看到钱呢？无啦，这包敢会是银票？我看来的啦。啊，就算讲是银票，也不免包这高啊。我开钞票啦。现钱伊竟然包这高啦，真正是咧不了啦！我黄金水吼，无差伊一仙钱啦！哎，金水啊，你哪会安尼啦？一仙嘛是钱啊，你哦！哼！奇怪，啊明明等来这，哪会找无啦？找无就唔免找啊啦！干嘛？干嘛？咱直接叫人来看。袂落对即空入去。嗯，啊，这是啥物啊？啊，哪有这个翁仔伫遮？金水啊！啊。这不知啥物，待伫咧边边。奇怪，哪有这啦？唔知啊，咱甲偷去看卖啊。这是啥物啊？唔知啊。
这，金妈，金妈呢？我做贼呢？是金妈，是金妈呢？金水啊，咱有钱啊，阿母有救啊啦！对啊，金水的人阿母，安怎想都想袂到，竟然在一夜之间变成大富翁了。也因为这些钱的关系，来改变了所有一切。也在油价这边，阿飘规天是嫖赌瘾，花天酒地，甚至对外口面将查某人拢带倒来到厝内。参与你这种的啦，不孝查某囝啦，我才无咧插鼻咧。嗯，看啥的？敢讲你要甲恁爸赶出去啥？啊？阿彪！快回来！春丢啊！哎呦，阿彪啊！啊，你若真是遐大个，安尼扒一个尔，一下就昏去啊啦。嗯，哎呦。啊，他要安怎啦？要安怎啦？啊，无安尼，一不做二不休，不如就将伊。哎，袂用的，即马阁毋是时阵，财产还未完全到手的，我要让这个查某囡仔吼，活的比死还搁痛苦。阿彪啊，安尼嘛唔对呢，你若清醒起来，替我外口的人乌白讲。安尼咱要安怎？你放心啦，我自有办法。你看，这是啥物？一包是草药啊。草药。一包若吃落去啊，就会变野狗。野狗。嗯。阿彪心肝真恶毒，将春条啊个头野狗。这个时阵的春条啊，伊才知影，原来想要治油价财产的人是阿彪。也毋过，春条又阁无法度开嘴讲话。现主席，伊敢若一心一意要将阿飘来个抬死。你这个查某，你是做残留的，我无让你死，你顶多要抬死我。来啊，你做咩来啊？这么恶毒的查某囡仔，我要让你生不如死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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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跟你讲一个秘密，你阿爸的死，都是我用毒药给偷死的。啊！唔免强迫。我跟你讲，这么大间的厝啊，你老母啊已经出去，剩你一个啦，你做你花花花救人啊！Thank you.
崩啦崩啦崩来啊啦！哎，潇洒不啊？崩在这啦！啊，那吃会着吃袂着吼，看你福气哦。像这个查某吼，心肝这么恶毒，不要你炸死啦！呀我为什么变心安呢？敢讲这是我的报应？这摆会当真心的悔改，阿爸，请你放心，查某囝是真心悔改，我是不要紧，也不过我唔甘愿让阿彪骗走咱有价的财产，请阿爸会当成全查某囝的心愿。阿母，阿母，你看，那敢是大小姐？过去都过去啊！我看伊伤痕伤到这么重，
我看咱着紧带遐医生看，较要紧啦。是啦，阿姆啊，咱紧甲带去啦。对啦，阿母，咱紧甲小姐带来先生看啦。没有哩，我个母囝已经温断情绝，我无是上查某囝。真心伫遐，我讲你着原谅伊啦。是啦，先人拍过嘛有失错，你着原谅伊啦。是啊是啊，阿母啊。你若是真是坏，我希望我有家子孙，有手抓来脚抓去。你会记，你伫个妈祖娘娘面头前手抓我，阿香啊，甲金水也若好起。你要做一世人的查某囝，你要下到袂讲话，你要规身躯烂袂袂，做到袂，袂来甲妈祖面头前悔死。你要用你的嘴，是我的家底，你若是我有家子孙，你要一步啊一步，照抓落去行。Thank you.
是，春条已经知影唔对啊，知错能改，善莫大恩，你着莫阁责备伊啊。我求你，你救我的查某囝，有啥物罪孽，拢挂在我的身上，我甘愿承担。妈祖娘娘，你救我的查某囝啦，妈祖娘娘。你救我的查某囝啦！啊，妈祖娘娘啊！情节发生了，妈祖娘娘不但让春条会当讲话，更加泼了涂骹的水，搁再收转来面汤底。啊，这是啥物物件啦？我安内带遮济，一杯才是应该你爱饮的毒药酒。而且是现世报，妈祖娘娘也将幽浮的鬼魂堕入轮回。刑法规定，轻重伤者就是毁坏人的听力、视力，让人变成矮狗、断人脚手，让人无法度生育，或者其他个。身体健康有重大无法度治疗的伤害等等，拢是重伤害。本剧中，阿彪伊用药啊来逃春条，和春条变成矮狗，如果将伊毁容，已经犯着刑法的重伤罪，会当判五年以上十二年以下有期徒刑。另外，阿彪伊用药啊来逃死春条的老爸，如果用刀啊来毒死阿杰。嘛已经犯着刑法的连续杀人罪，会当判死刑、无期徒刑，或者十年以上有期徒刑，又阁会当加重伊的刑责至二分之一。